大家好，我是做电器维修张树。当家里面的洗衣机出现撞孔这种情况，咱们只需要掌握下面2种方法，问题就可以轻松的排除。首先，咱们拔掉洗衣机的插头，然后打开洗衣机门，用手按压一下内筒，看一下内筒晃动是否比较大。如果是晃动比较大，就证明内筒的三脚架已经损坏，此时需要更换三脚架才行。其次就是检查洗衣机下面这2根减震，这2个减震需要把它取下来。取下来以后呢，咱们用手抽拉一下减震，如果拉的比较轻松，证明这个减震已经损坏了；如果拉的特别费力，那证明这个减震是没有问题的。洗衣机出现抖动的情况，一般检查以上2个地方，问题基本就可以排除了。洗衣机跳舞问题如何排查？您学会了吗？记得点赞关注，家电维修不迷路。